这个游戏叫做《田野田地》，然后游戏的资料夹里面包含了作者的感谢影片，先来看一下。Hello, welcome to my YouTube channel. 欢迎来到我的 If you're YouTube 频道。watching this, then you've just bought my first game, 你看到这个影 The 片，代表说你买了我 Field. 自己第一个制作的游戏《So、田 thank 地 you. I can't express how much. 我没办法表达 I appreciate 感谢说 your hard-earned money keeps the lights on and the 花 internet 钱买 hooked 我的 up, 游戏支持 but it 我。means much more to me than that. Drives me forward. 好了，算了，不想听了。传闻中，这个农场会闹鬼。你有一群好朋友邀请你来这个玉米迷宫试看，来玩看看试胆之类的。你们知道他讲的玉米迷宫是什么吗？就是因为玉米田地基本上是很大，然后长得比人高嘛，所以就变成说你走进去。或者是有设定什么挑战说，说哦，我们把你丢在什么地方，蒙着眼睛，然后你要从玉米的迷宫走出来。你们知道这种感觉吗？不管如何，你迟到了，来到这边，然后你的朋友们已经进入了迷宫中了，差不多就是那种感觉啦。不管是麦田还是玉米田，反正就是很高，然后你走进去就看不到路了。有点都市传说，我不知道。看这些鸡走路，我觉得好笑，每个都飞来飞去，好黑哦！哎，有灯，朋友留下的纸条：“Hey man，我们不想再等你了，你一直都迟到。不管如何，我们已经进入了玉米田，所以你到了之后，你就直接进来，追上我们吧。”Enter，这都是朋友桌上的。他们在路上有留蜡烛，方便我去找他。这个玉米田路其实很宽的呢，可以跑啊。都点起来。哦，可以直接穿过去哦。我跳蛮高的嘛，躲避一下。东西欸？啊？呀，我怎么？地下是什么？我刚是不是作弊了啊？不可能啊！哪里啊？啊，出口就在这边，我已经看到房子了，不能钻出去吗？然后地下有一些类似触手的东西在那边，滋啦滋啦滋啦的。啊，地图有界限的啦，没有那么。没有这么自由，先找一下吧。这游戏没有任何的音乐哦，你们只能听我讲话的声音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讲话的声音就是“猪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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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”。你没有听到吗？大声点好了。刚刚听到朋友的叫声呢、欸？救命啊！他抓到我啦！啊！我来救你啦！哇！从地心窜出第五集，朋友还是个梗逃，然后被抓走了，被吃了。那个生物还有的声音呢？救！这什么？玉米田有僵尸？这怎么看起来像《暗黑破坏神二代》的刺客啊？黑黑是一只小小的，手上尖尖的，而且怎么有僵尸？就是要逼我们赶快前进吗？有没有什么事件呢、啊？啊，我现在的目的到底是什么？找到朋友吗？可是我已经有知道有怪物了，我还要找什么朋友？把朋友救出来。只救女的，不救耿桃；只救白的，不救黑的，这样好不好？哟，这么多鸡，这些鸡都没事哎、欸，怪物不吃鸡，只吃人，这样，
我发觉我点这个蜡烛是为了不要让我走到重复的路，对不对？我只要能够点到蜡烛，代表我一直走在新的路上面，就只是这样而已，对不对？反正我就是往前，继续制造声音，嘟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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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嘟噜嘟噜嘟噜，嘟噜。哇哦！花小，上吊术，这要把我吊死。我现在有两个选择。安安静静的跳回去，我就没事了。如果我再继续往外跳，我绝对卡在地图外面。你们信不信？卡在地图外面要重走哎、欸！妈的，我就是要跳自由的鲸！哦，回家喽，送啦！没有怪物能够追到我了。自由了，我要去找我世界的小角落。呜呼，爽啦！嗯，我画面怎么不会动了？他这个，你一跳出地图外，整个游戏就直接停住了、欸，哎，宕了，不能动了、欸，卡了，就在这边了，这就是我的末日了。我重开一下好了。它不会掉下去，你就直接跟个白痴一样就卡在那边了。他没有想到有人会这样玩哦、喔。那你最好是再多想想，游戏做出来就是有人可以把它玩得乱七八糟。你以为你很厉害吗？并没有，人家的第一款游戏，这样想起来对了，到底在冲大小？第一款游戏就被人家弄出了一大堆奇怪的东西。bug 一大堆，好，我要好好的玩了，慢慢的点蜡烛过去。我这次走这一条好了啦，刚是右边嘛，这是靠左边看看，这条路超宽欸。有那么杂杂杂的，逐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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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逐路逐路暴露，我又跑不动了。那一条应该做宽一点啊。但现在讲这个没有什么意义，不过画面会不会累格啊？怎么那么黑啊？啊？天浅了是不是啊？是这个游戏原本的亮度吗？你要走这条路才会触发它正确的事件。这么黑，我怎么看得到路啊？对吧？这个画面，有没有感觉自己好像真的在玉米田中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现在回不去哦。下一个有趣的事情是，你最好走在直路上。如果你听到什么声音或者是什么在玉米田中蠕动，不要担心，也许只是浣熊在找垃圾吃。好，所以我的朋友们可以把天色变暗。我的朋友是吹狂魔啦，一出现整个天气就暗下来了。哈利波特第七集，第528集，哈利波特来到了玉米田，玉米田的吹狂魔。欸、我不想要天色这么暗欸，真糟欸，要重玩算了。赞哦，呦呼，第一次啦，哦，这是活的。动一下啊！哦、对嘛？哎、欸，我发现这个游戏，如果我走右边，就是正常的路线；
走左边应该是没有路的，但是我这样跳过来之后变成天色不用变暗，然后就可以继续玩下去。你们懂这个意思吗？原本这些都应该是黑到看不见小的这种情况。为了我自己的眼睛好，所以我要光亮的玩下去，这样。这边应该也是可以进行剧情吧？哦哦，有了有了。这个人本来就没有身体的嘛！那看第二次才知道，他根本就已经，他不早就应该死了吗？原本还说想说啊，我要赶快去救朋友嘛，这家伙早就已经挂了。救你！哦，怪物在这边啊，刺客，刺客。路哦，看好哦！哇！这边我就等等，这边我们来过、啊。有趣，他故意放一些声响，你接近他就吓你一下，这样。等等等等等，这是……我去！这家伙会不会回血啊？糟糕，画面变红了、欸。怪物好像不会移动的很快，但是抓到是会死的。哪里啊？哎、欸，我真的迷路了。世界名画呐喊，看，哎、欸、啊，BOSS 关到了啦！看这开阔区域有没有？打 BOSS， 打 BOSS。血！哇！啊！死了！原来这个玉米田是古神的玉米田啊！哦，还有一个很棒的音乐。但死得其所。别条路一定也是通到那个地方去。我跳过那个箱子，就等于是一个 U 字形，然后跨过去了。所以天黑的特效，我没有，我不用经历天黑特效，就等于是可以看清楚所有的东西这样子。没有嘞，我觉得这个游戏好像蛮有意思的、欸，蛮有创意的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，好像很容易找到 bug、欸。你们觉得这个游戏怎么样？还蛮好玩的、欸。真的，他的那种虽然故事没有说很夸张啊，不过就是正正经经的故事，但是内容就是有稍微编排过，然后花点脑力，对不对？人家的第一款游戏，哎，讲啥小，虽然各种 bug， 我可以在那边跳来跳去的，但是感觉好像还是很赞的啊。最后还很惊恐，原来这个玉米田已经没办法了，都变成古神的家了，我就死了，该有的都有了。好了，我先关掉了，这个就不用纠纷跟合集了吧？这个什么都有了、欸，可以了吧？及格了没？几颗星？5颗星吗？